出国最累的不是行程，是久坐飞机，拖着行李箱走一整天，被时差拉着走的身体。今天教你用3个器械动作，把旅途累积下来的疲劳一点一点的还给身体。站姿髋部拉伸，臀部和大腿后侧向后推，让飞机坐太久的你把紧绷的身体达到释放。脊椎旋转，双手搭配健身圈，双椎向前旋转，同时屈身体，并将手臂伸展到与头部成一直线，增强手臂肌力，拉行李不卡卡。脊椎卷动，腹部慢慢向后，身体呈现 C 型曲线，再慢慢回来。核心启动就从这里唤醒。旅行是为了充电，别只补了精神，忘了照顾身体。这一次让身体也真正休息一次。